深的爱，有真多的心情要讲予伊知，不茫你会当等来。我思念你海角天边，想要飞去你身边，也希望你不通袂记两人的甜。我思念你，叫你名字，想起你我相空期大过去，我头上寒风微微的你。想要飞去你身边，也希望你不通袂记两人的甜。我思念你，叫你名字，想起你我。大家好，我是凤娘。这一次呢，凤娘带来了我的新专辑《风声红虾》。喜欢知道我这红虾呢，因为就是希望大家会当用你的耳啊，还有你的心来听凤娘的歌声，所以叫做红声。啊，这个专辑内底呢有足侪无同款的曲风，有这个巴萨诺瓦啦，啊，还有这个三拍子的歌，当然啦，还有大家介意的情歌对唱哦。所以凤娘的新专辑《红虾》，希望大家当多多支持哦。想要飞去你身边，也希望你不通袂记两人的甜。我思念你，叫你名字，想起你我相空期大过去，我头上寒风微微的。听咱这个凤娘唱歌，就一种享受的话啊，你就要看哦，要个甲伊结一缘的吼。当然你就是爱看伊的唱片啦，伊 CD 内底，我就讲内底有加一本迄个，迄个什么伊的内底歌词，歌词内底有这种相片，一首歌就是拢加一张相，加一张相，迄相拢迄个拢无共的哦。迄我还毋要换足侪衫呢吼，翕一遍换一波，换造型，换差不多4-5束吧。啊，头毛嘛是爱换啦。系啊，4-5个造型无共款嘞。系啊，其实讲啊，做一张唱片，就是无简单啦，因为每一个环节拢介重要，包括比如讲会开始收歌啦，吼，甲要编曲啦，甲录音啦，录音煞个有爱翕相啦，吼，也是爱拍 MV 啦，遮等等的过程。啊，其实这毋是干那凤娘一个人就会当完成的，当然咯，幕后是有足侪足辛苦的工作人员，幕后的偌济呢，规落长。系啊，来甲凤娘斗相共，一起成就这个专辑啊！啊，这个其实拍 MV 嘛是算很特别的经验啦。这个讲走去伊落宜兰的乌石港拍 MV， 啊，徛伫迄个一个，然后伫 YouTube 上面吼看过 MV 的人，应该拢有看到一个画面是用迄个空拍机，啊，我徛伫一个足大粒的石头顶。哎呀，这敢若出报纸过呢，敢是？系啊，系啊，就是算讲一徛伊顶悬度海影就破起来呢。我甲经纪人两个人啊，甲谈落，但是你甲换一个想法，就是遇水则发嘛。哦对，啊，所以讲你就发啦。你看我今仔日来甲遮，嘛是遇水则发，哈，你当时有这个天气，起码已经4月中啊，还有这个袂输那风台的这个落这个雨是发生什么代志？哎呀，甲这凤娘咧讲话吼，嘿，欲罢不能啊！我真正嘿，总爱甲伊讲的吼，谢谢。哎，我就出来。足无相信讲吼，伊以前细汉讲拢无爱讲话，嘛是经过训练啦，慢慢训练来的啦。安尼吼，来，最后一首歌，好时间，阮俩在比啊，嘿，来最后一首歌要介绍什么？最后一首歌是这个专辑内底国语歌、华语歌啦，2首华语歌，啊，这是其中的一首叫做夜。
暗时啊，迄个夜，不是足欢喜迄个夜哦，夜就对啦，吼，对，嘿，啊，咱今日非常感谢到这个红牛啦，吼，来甲咱电台吼，谢谢阿姑做伊的宣传就对了。哎，安明年过来吧。哎呀，哦，我那出去比一定爱来。深的像个漩涡，孤单牢笼，等不到你将我解救，哭泣声音划破苍穹，夜深的像个漩涡，卷走我的温柔，心碎了，伤心回眸，泪水尽头，你我狭路相逢。岁月中穿梭，带我回到熟悉的角落，眼神朦胧。